王峰学长，晚上好。好，各位朋友，晚上好。那么，这里是王子老师正宗样学的这个教育和培训基地。那么是王爷师姐集训班，那么第四期的集训班。那么由于这个大盘呢，确实是乏善可陈，虽然今天涨了20多个点，但是呢，这个涨幅比较虚。我们请看一下大盘啊，我们简单看一下，大家聊一下，好吧？然后呢，把大盘分析以后啊，因为现在板块热点也不太错，我们和大家聊一聊这个选股、选股养票，和跟踪这个这么一些方法和体会，好不好？我们先来看看大盘。那么大盘今天呢是受到一个长下影线的跳空阳，那么这个跳空阳呢，我们昨天和大家交流过的，我们的这个大盘啊，当前不能够确定它的这个即便，就是这个地方反弹的即便，因为这是一波上涨，上涨之后，这是第二波，然后它有一个正极上去的，这段有蛋白进入，这条线是我们昨天晚上和大家交流的。这条线是大盘的这个正极柜子线，不能破。破的话，那么它就是上面有多少，下面呢往往就有可能有多少。所以呢，我们这段我们有点注意，所以我们要注意这个点啊，注意这个点。然后呢，我们说大盘当前呢，这个目前调整的即便啊和上涨的即便啊，它是在要等候观察。那么，如果大盘是这样的一个走势，那么就是一、二、三、四、五，那么它就会出现一个调整，啊，出现一个调整。那么反之，如果大盘呢这两个它是一个级别的，那么它常态呢这个调整以后呢，它还要创新高。所以呢，我们去看这个当下这个范畴的性质。那么整体上来讲呢。它这个整个这一个上涨的过程，它属于一，就是止跌以后啊，这一轮下跌以后，止跌以后，那就是一刹车，这是换挡的位置，换挡的位置以后，这是第二步。那么换到这个地方，它整体的是属于一浪的上升，就是第一次启动的这个位置。它如果回踩下来，不出三阴位，不上行几。那么这一步呢，它应该是一个比较明显的快速的上升，所以我们现在耐心的观察，去看这个调整的即便或调整什么时候结束，然后等待这样的一个机会。那么我们来看，昨天和大家交流的时候，我们要看这个当下的细节。当下的细节呢，我们画了三条线，第一条线是这个高量的实体，哎，高量不能跌破，高量跌破以后有载沪。第二个，如果高量跌破以后向下，是这个正极，就是这个调整的正极，第三个呢，那么就是昨峰的封顶线，昨峰的封顶线，这三条线呢，我们都把它画出来。这三条线呢是当下的大盘支撑线，昨峰的封顶线。所以呢，我们最近和大家讲的，那么下线呢，看哪里呢？下线看这个高量的实体。参考这个地方正极，上线呢看这个二阴位，那么今天呢它是一个跳空高开的动作啊，我们来把这个线看，先把它设置成这样的，然后我们再来说，跳空高开，早盘冲高以后，然后跌破人线。逐步下行，到11点的时候，那么开始逐步上行，突破人线以后，那么形成了一个中阳的一个走势。那么这个中阳的走势，我们来看这个大盘的三线。那么它今天过了这个二阴位，再过10点，当下呢面临着一阳，那么盖了三阴。那么应该说这个阳，从日线上来讲，那么它是比较强的。但是我们打开它的分时。它的分时，这是人线和这个天线之间的距离，我们可以参考一下黄白二线。那么黄白二线呢，
黄白爱现在就是权重股指数和普通股指数，那么用我们绿白纸它就是蓝线和红线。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在14里面把这个大盘显示均线把它取掉，然后我们再打开就看得比较清楚了。那么这个上面的这个蓝色的这条线就是权重股的指数，下面这条红色的这条线就是普通股的指数。我们看这二者的长口比较大，什么叫长口呢？就是这二者线之间的距离。我们看它各了几个了，来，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七个、八个，二者上，二者相隔是八个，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我们看它权重股指数，它是过了零轴，下午过的零轴，但是呢，普通股指数呢，它没有过零轴，它还是一个阴，所以这今天这个上涨啊，是完全依靠大盘权重股的指数来拉的指数，啊，来拉的指数，所以它上涨的比较虚，这是一个。第二个，我们也可以看一下今天涨停板的数量，今天涨停板除了 S7 以外 ,10% 以上的只有23只，一板都不到。那么从这个涨停的数量来看，也是板块当中活跃度不高，活跃度很低。那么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这个，可以看一下这个涨跌幅啊，可以看一下这个涨跌幅。那么涨跌家数我们能看一下啊，看今天涨跌的家数，上涨的是多少只呢？是1900只，下跌的呢是3000只，那么就是有1/3是下跌的，60%下跌，40%上涨。然后我们看那么涨停数量是22家，跌停数量是6家，然后跌幅5%以上的是多少家呢？是116家，涨幅5%以上的呢只有100多家啊。那么其中0到3个点的是1600，所以今天呢大盘呢是一个弱势整体，就整体上你看这个涨了0到3的是1600多只，跌幅3以内的是2600多只。所以从这个三个指标我们来看，就今天这个大盘它有虚拉指数的嫌疑，就这个指数啊它有虚涨的嫌疑啊。通过这个黄白二线和个股的这个活跃程度以及那么涨跌的家数比较，我们就能看出来。然后我们从日向上来看呢，日向它也是一个下影线的一个跳空阳，所以因为今天的它的上涨比较虚，所以我们这个三线怎么实施呢？首先第一个，我们中线仍然是设它的收盘价，以收盘价作为它的中线。下线呢，我们先看它的 IEV， 由于它比较虚，所以我们下线先设 IEV 参考其设计，我们有可能它会回踩设计这么一个动作。如果这个柱子它能够守住设计或者是 IEV，那么它再次出动大阳，也就是这个柱子它就能够成为一个王牌，那么对它的量性就会加强，就确认其量性是转阳的反指，那么这个量性还需要去确认。所以这个柱子的量性，它自身的量性不好，自身的量性就是一般化，需要后续的观察来确认。那么中线是这收盘价，下线是 IEV 设起的 IEV，参考下线其设计，然后向左看，左侧最近的阴，它的 IEV 是3274，我们设3274做它的上限。那么它想攻击上限，前期必须站上阴的设计，站不上阴的设计，那根本就到不到上限。所以我们三线就是 IEV 收盘价，设计 IEV 参考其设计。那么这就是我们这个今天的这个大盘的三线。
大家给清除了，清除以后大家打一个一，清除以后大家打一个一。那么整体的结论呢，今天的大盘有虚涨啊，有虚涨的信号，所以要看它后续的确认。所以当前呢，我们仍然要本着谨慎的原则，一个是周五了，第二个大盘需要确认，所以我们仓位呢仍然是控制在三成左右啊，不要介入加仓，它确认以后我们再说啊，确认以后我们再说。那么这是大盘的仓位。然后热点呢，确实是看了一下，确实没有什么热点。那么板块指数来看呢，今天涨得最好的那么是概念当中是酒店餐饮，酒店餐饮呢总共就八支票，那么主要几支票，它今天主要是什么涨的呢？是预制菜。那么全聚德它也是预制菜，预制菜今天有几支票涨得比较好，所以这几支票预制菜的涨幅都是中大阳，所以呢整个板块指数呢它出现了一个中大阳。那么其次呢，大家看就是石油，那就是大家伙啊，这个石油板块来全天是整个板块涨了四个多点的大阳，所以石油这一块呢，那个世界经常讲石油一拉稀里哗啦，那么中石油就中石油一价它涨了六个多点，就它一价把整个石油板块给带起来。你看整个石油板块那么它涨了四个多点，它总共是多少呢？38支票，只有15支票翻红，也就是说23支票是下跌的，但是指数呢它却涨了四个多点，那主要是中石油一价把它拉起来。所以这个通过这个板块指数也看出来了，今天大盘是虚的成分很多。哎，就中石油一价它涨了石油板块涨了四个多点，而石油板块涨了四个点主要是什么呢？主要是中石油上涨的，主要中石油盘子太大了，它1000多个亿的盘子，总共市值在上万亿，所以它一拉把整个板块指数全部拉起来，所以主要是这个原因啊，主要是这个原因。所以为什么讲它比较虚是这个原因。然后其次呢是家用电器，家用电器在今天它有2只涨停，它包含了一只 S7 啊， S7 里面有一只S7 同证，所以它显示是2只。真正的涨停呢是里面的这一只叫飞科电器。飞科电器今天这个板呢其实还挺好的，大家看从底部慢慢拉上，拉到尾盘封板，然后呢还是一个小背阳，还是一个小背阳。那我们看这个板是挺好的，但是我们试图一看呢，这个位置太高了啊，从这下来以后在这上都在顶部的位置啊，所以这个板呢我们按照位置定性呢，这个板呢这样量不虽然还可以，就是日向量价可以，但是位置不是很好，所以这个板呢我们就不要多看啊，主要在顶部位置我们都不要多看。然后家用电器今天呢它是一个马上也面临着多峰的位置啊，我们把这个线一画，我们马上也面临着多峰的位置啊，面临着多峰的位置，所以这个地方我们也不要去追高啊，家用电器也不要去追高。那么而且它涨停板的数量只有一只，只有7只涨停板，所以这个板块活跃度啊也不是很强。那么我们昨天讲了呢概念这一块，概念我们重点讲了这个 CPU， 然后 CPU 这一块呢我们要看什么呢？要看它的定性啊，我们再画了一条线，看它的这个柱子跳孔价涨量缩，看它的王牌定性。我们先看其 AE 位，向左看这是足缝的位置，今天呢它打漏了，然后呢收上来了，那么量呢是一个平量，所以呢这个柱子我们还要进一步去观察啊，进一步去观察啊，看它定性。第二个呢我们讲的是 MCU， 就是单拼级，单拼级这一块呢我们说了，那么它是一个数量次阳故引半的这么一个动作，常态呢它会进攻哪里呢？进攻这个缝的位置，那么它今天打到这个位置，那么量呢是增长的，那么明天我们看它是不是技术上攻，所以这个事件呢我们保持观察啊，保持观察。那么明天呢也不要追高了，明天它一放量涨它就形成了一个什么，形成了一个体量散柱啊，这个要进攻的话，它如果要是技术进攻的话，那么它就会形成一个放量上涨，那么它就形成一个体量柱了。那么或者是明天它缩量蓄势萎缩量，然后呢再蓄势看怎么突破，如果有蓄势那更好，这样就走势比较稳健啊。
走势就比较稳健了，这样走势就比较稳健了，缩量为好啊。那么明天呢，我们不管它是蓄势还是放量过，那么我们都不要去追高啊，耐心观察。或者是呢，手动的票如果有连板或者技术上攻的，那么我们可以保留。手动票整体的我们可以选出来，我们选太弱留强啊，太弱留强。那么然后今天的肌肉呢有所表现啊，肌肉有所表现，肌肉呢这个也是有消息，但是呢这个农业板块啊，农林牧渔啊，它主要就是防守，大盘不好的时候那么他们会表现一下，大盘一旦有热点他们就会退啊，就会这个就会这个偃旗息鼓啊。所以呢我们对于这个农林牧渔不要去追高啊，不要去追高。然后其他就是一带一路，一带一路呢其实也就一直，另外一直呢是这个ST。然后一带一路我们看一下呢，它也是连阴之后啊，我们记住连阴之后出现了一个阳盖阴，这个阳盖阴我们记住这是一个高量，那么这个高量只要不能站上这个高量，那么这地方我们都只能看去反抽啊。这个高量我们把它画出来，我们在哪地方我们需要找出高量啊，大家记好啊，我们看票的时候一定要第一时间我们找出背量和高量，来，这是这个位置，然后呢这地方是黄金线，那么它在这个位置出现阳盖阴，这量是比较好的，它常态还有一个上攻的动作，上攻的动作我们就顶这个高量的设计，如果站不上这个高量设计，那么它都是跌破了以后，来，这是高量跌下来反抽不过，后市还要回落，所以我们一顶住这设计，常态它还有上攻的动作。那么这个一度一带一路呢，主要也是受到这个我们这个国家这个政策啊这个影响，如果有消息的它会去表现一下。那么今天涨停的也就一只，这一只呢就是这个安徽金口，安徽金口这个涨停板的质量也不好啊，涨停板质量也不好。所以总体来看，我们今天总共涨停的十个点以上的只有23只。那么这23只当中，7种20厘米以上的啊，20厘米以上的是8只，这8只当中，那么有5只都是芯片，所以芯片呢，它有一点持续性。从桐油啊、普软、江波龙，然后百威存储、东兴股份，这都是芯片这一块，芯片半导体芯片。然后下面呢有两个这个医疗，还有一个呢是充电桩，那么还有一个是充电桩。那么今天呢这个20厘米当中我选了一只，那么是交金价选的江波龙啊，江波龙。还有一只这个票呢，是有一个我们群里面的一个学员，他选的，我觉得他这票选的不错，我们到时候可以交流一下啊。然后下面呢10厘米的总共是15只，15只当中那么有4只是半导体芯片，所以今天半导体芯片呢总体上在这个板块当中还是表现的比较相对比较强势啊，相对比较强势。然后其他的呢就比较灿烂了啊，比较灿烂了。然后今天呢这个预制菜这一块，包括上一连锁啊，上一连锁，那么上一连锁这个人人都主要是靠三江购物的带动，而三江购物本身呢它主要是阿里的因素啊，阿里这个6大板块可以独立陈述一个上市一个啊，受这方面的影响。那么后面的这个涨停的这个板块都比较灿烂，所以总体来讲呢，今天这个短线呢是乏善可陈，没有一个明显的主流热点啊，没有明显的一个主流热点。所以我们当前呢结合大盘和板块，我们当前呢就是特种兵可以控制仓位，快进快出，一般人呢最好是管住手啊，一般人最好是管住手啊，清楚了，清楚打一个2。所以如果是特种兵的话，可以控制仓位的话啊，这个太弱留强可以快进快出。一般人，因为我最近呢，因为正好是我们这个40起报名的企业，有几个学员，包括一部分老学员都在和我交流，就感觉到近期这个行情很难把握。我想是的，我想现在这个行情确实难把握。那不仅仅是你们感到难做，我们也感到难做啊，而且
我们也控制仓位才做，因为现在没有免疫的点，而且这个有的票，有的板块上午涨下午跌，或者下午跌上午涨，所以你根本就不能够判断它持续性，你怎么去把握呀？很难把握，好吧？好，我们来进行来，我们来跟大家交流一下这个选票的一个思路，大家比较恐怕对这个比较感兴趣啊，是不是啊？我们怎么去选票，怎么去养票，我们来交流一下，选指标交流一下，好不好？啊，同意的我们打个伞，我们主要把这一点和大家做个讨论和交流吧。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哈。首先我们来讲蒋伯龙，蒋伯龙呢是早盘啊这个集合竞价选了一支票。那么我们看早盘集合竞价它是一个跳空高开，那么这个跳空高开的时候，我们集合竞价一选以后啊，我们就要通过什么呢？通过这个看它的整体的建构。那么这个整体建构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它是干什么的，我这是以前就有标注，它是做固态硬盘和移动存储的，它是芯片，正宗的芯片。我们看今天它上涨的哈，几只票，好几只票去做这个存储芯片的啊。那我们可以看一下，那这段标的呢，普然股份，我这段标的也是做存储芯片的啊，做存储芯片的。那么我们可以看一下 F 社，那么非意识性存储芯片设计和销售啊。那么它也是，它虽然写的是 MCU 芯片，但实际上它是做存储芯片的啊。然后呢，这个呢它不是，这个主要是软件啊，主要是软件这一块。那么它也牵涉到数字存储，那么它是软件概念当中，它也有数字存储。你看，数字存储、数字保护、容载等技术研究开发和应用，所以它今天这个涨的芯片啊，主要是跟数字存储、跟存储芯片有关系。那么我们看这两只票，这三只票。为什么我早盘选了它好？集合竞价选了它好。我们看，虽然有三只涨停，但是我们看这个涨停的价，这个量，你这个量，是吧？全停单板，然后缩头一看，它是一个历史的高量。所以这个票虽然板了，但是这个明天是直接低开下行，还是所谓高开以后快速报下杀，我们不知道啊。就和我们讲的这只票一样，我们昨天晚上和大家讲的是这只票。我们要这支票呢，我们什么、啊、这支票，我们要这支票明天有高点，我们就抓紧就要走，你不要指望它上冲。哎，因为这地方它明显有一个打引，常态的话这个票它也是上了以后回踩再上，很难连续上攻的。我们看今天这个票，那它高开之后它就有一个上轨的动作，快速步下杀，对吧？那么你这地方没有卖的话，这地方最高虽然涨了有六七个点，但是你很难卖到高点，对吧？你除非高开一冲你就卖，你把单子挂好，否则的话你根本就卖不掉。然后呢，你要在这位置去卖的话，只涨了多少呢？两个点左右啊，两个点左右。所以它这个就是阻力，左侧有阻力，然后呢，它高开以后，快速步就下来了啊，主力竞价就直接跑走了，竞价跑了很多钱啊。我们看这个竞价，它这个竞价全天成交了只有多少个亿呢？只有三个多亿，对吧？只有三个多亿。3046亿，然后这个竞价这一笔单子跑了多少呢？跑了5000多万，将近6000万，对吧？就一下子跑了20%，然后在第一分钟、第二分钟，然后又跑了第二分钟、第三分钟呢？这个跑了1500万，这个跑了1100万，啊，这是1400、1500万，这个是哎不对，这个是1600万，那么就在早盘这几分钟，那跑了。多少啊？跑了一个多亿，等于2亿啊，跑了40%。所以这种就是主力，他就是做高抛低吸的，他也在做波段。所以我们讲这种板，它虽然有20厘米，但这种高量的话，它常态它有可能低开直接下行。还有一种呢，高开以后快速步就下来了。所以这种票呢，你不要指望它还有技术上攻的动能，正常。那反之，如果它能够改跌不跌，它价涨量缩，那这个票就牛了。哎，这是一个白日高量，它高量不破，那这就是个牛，就牛了。常态，它会高开或者上冲一下，直接下去。所以这种票的持续呢，一般不是很大，因为走来就出现这么大一个高量，而且这个高量的换手，我们可以看一下啊，换手28.7%，
那么是个历史的考量。然后我们其次我们看电子票，电子票电子票呢，它也是一个涨阳的高量，它今天是几倍的？4.09倍，超过4倍，我们讲它就有发烧的嫌疑。然后我们竖头一看呢，它又在双峰之下，那一个峰两个峰双峰之下，所以这个位置你竖头一看，这个量它也是一个百日高量，它不是历史高量，但是它也是一个高量，所以这个票呢进购的也不是特别好啊，也不是特别好。就这种票高开的话，我们不敢去打的，你不知道它能不能摆。然后呢，我们就看这只票，就是我们看一只票的时候，早盘就近价一高开，那么我们要充分的去选，看时间，时间怎么看？就近价，你看，看它的基础，它这个基础呢就比较稳健。哎，这几步过峰啊，上峰下来以后再去做峰，目的是什么？目的它进攻的是这个开盘高量的实体，一个实体画一条线，来，这是开盘高量，这是实体，来，它经过一轮试探之后，回踩正极的抬高，再去试探，回踩正极的抬高，而且整个基础比较宽厚，所以呢，这样的票呢，它就比较稳健。那么稳健以后，我们看它的攻防节奏。那么这地方是，你向左看，这地方是高量。我们当下最近是哪个呢？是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它是一个大阴线，这个阴它是，我们来看一下是多大的一个阴啊？是跌了将近这个10个多点的大阴。而且这个大阴呢，它是一个向下的飘龙跌下来的，而且量缩的还不好，所以这个阴，我们看这个主力是怎么攻防的。首先，那么我们讲要攻独顶桥，先建桥头堡，建好桥头堡才攻独顶桥。我们讲大阴的时候，我们讲过独顶桥的桥头堡一般是大阴设计，或者是离大阴比较近的地方。你大阴身体没有守着位置，我有比较近的地方。那么当下这条线是什么线？这条线是一个骨缝线。什么叫骨缝线？首先这是一个高量底，高量底的虚极平衡线和左侧缝的缝顶平衡线，它形成了一个底和缝的一个复合线。那么这条线就是一条战略线。那主力在这个位置供了这条线了，供了这条线之后，我们看它次日是吻合放量的，这个吻合放量的，那么它打到了实体，捅过了实体，然后次日跳空价涨量缩，它跳空价涨量缩，而且呢，它虽然尾盘中间下来有下来的过程，但整体人线都没有破零轴，它人线全天都在零轴之上的，然后第三天再一个调整。站在这个底骨缝线之上的，然后在昨天的时候它出现了一个次阳，但这个次阳它是一个假阳。那么假阳我们需要什么？需要确定，需要定性，看它第二天怎么走。那么这天呢，跳空高开，跳空高开的话，它在这个实体的附近，那么常态今天它就会去攻击爱因位或者实体。那么我们当下在这个位置离 A 位是比较远的啊，所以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可以去控制仓位去续线，看懂了。而且这地方它也是一个高量不破回马，这是高量，那么这个高量没有跌破啊，这是它跳空的位置，那么它高量的虚极一直没有跌破，这地方是一个吻合放量下来确认这个位置它就会攻击 A 位，它今天给了板，所以我今天一直在看它，那给了板那是负气，不给板很正常，所以这个票就这样一个逻辑，一个基础比较扎实啊，基础比较扎实，那基础站上来的。第二个呢，它符合当前的热点啊。第三个呢，跳空之后那常态的太阳已经攻了一次实体了，那么常态会攻 A 一位，那么攻 A 一位，它如果不封板，它就会在 A 一位上面打一个上影线，你在这位置进的话，它是有空间的啊，有空间的。它板了是个抗量，明天还能继续冲高，那是我们的扶持。不板打个板枪次了，它如果低开也好或者平开也好，上冲路我们先走
啊，他如果能守住这个 IEV，那么他就有机会去呢攻击其实体，啊，攻击实体。那么这就是这支票的整个的思维逻辑，大家给清楚了，清楚的打一个四，然后呢，我们再说一支跟那个比较相同的票。那么这支票呢，就是我们一个朋，我们一个酿友选的，我们一个学员选的。其实这个票和刚才那个票有异曲同工之妙。我们一看，你把这种票打开一看，它的基础是不是比较扎实呀？大家看，基础是不是比较扎实呀？就这支票，这支票是不是基础比较扎实呀？和刚才那个票，这个底部是不是有相似的地方呀？是不是有相似的地方呀？那么所以我们一看，哎，我们这个朋友呢，他选择呢是挺好的哈，他选了这支票。那么我们看这个票一看，那么我们看这个票的整体结构，它的底部整体的是正极抬高的。那么我们可以画这个台阶，你画正极与正极之间的台阶。那这个台阶怎么画的呢？你就是画这种。就是台阶嘛，它就是每个底之间嘛，那这个地方，那就是这个底和这个底之间的距离，它不就是一个台阶吗？就底嘛，你画底嘛，正极战法嘛，画底台阶，这地方是比较宽的，然后从这个位置，你画这个地方，这不是个垫脚台阶吗？这不是垫脚台阶吗？然后这个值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过这个地方，它不就是这三个台阶了吗？所以你看这个台阶，它是越来越窄的，基础就比较扎实啊，基础比较扎实。然后整个这个地方呢，看这个亮柱呢，看这个亮柱呢，它又是整个的是阳大阴小，阳多阴少，阳成阳，阴分散，还有多轴白的阴阳群，所以他选这个票思路是对的。那么你选这个票以后，基础比较扎实，但是我们要看左侧呀，左侧它的什么呢？它的这个，它这个阻力位，我们要看。你看这个左侧，那这不是大隐射点吗？那这是一个这个阶段下来，然后呢，我们这个阶段的线，它是不是整个这一波下跌的 IUV 啊？是不是这个整个这一波的 IEV 的位置，对吧？来，你反弹到 IEV，那么就是比较强的啊，下探也比较弱，你就把这个阶段看成一个大阴，我们按金丝羊去考虑吧，看成一个大阴。那么这个大阴，然后呢，后面出现了一个阳，这个阳呢，它能够打到这个阴的 IEV，整个波段的 IEV。那就说明它比较强，我们这样一画，它是不是还超过了 IEV 啊？对不对？那不是整个一个近似阳嘛？你把整个合并来看，那么这一种它进攻就属于一种强势的。那如果这是个大阴，你反弹的位置在这个位置，你想它再往上攻，它很难，它就必须要做台阶往上攻，一下子攻不上去，除非有突发机好啊，个股有突发机好，那么突如其来的机好，否则，那么它必须要抬阶，或者是试探以后再下来，那么这个就比较强的，比较强以后，然后我们刚才画的这个抬阶呢，也是先宽后窄的。好，那么过了这个位置以后，那么这三个大阴，老师告诉我们，这个下跌的阴，指小阴啊，是小碉堡，可以不值一提；大阴是大碉堡，必须重视。那这个阴跌多少呢？我们看一下，这个阴跌了6.75。很明显是个大阴，这个阴跌了多少呢？跌了6.80，又是个大阴。这个阴跌了多少呢？这个阴是跌到7.21，三个大阴。所以我们来看这个阴性的攻防，我们来看这个阴性的攻防。那首先这是第一次打到这个位置了，打到位置以后整体抬高，那么这个地方是10个点以上的大阳，是不是试过？是试探过这条新的位置，对吧？然后试探过的时候，我们看它后面是连续缩量以后形成一个
在伞上伞一位，这不是个上伞一位吗？做防守的一个架平量缩的一个王牌啊，这是个蓄势王牌，蓄势王牌这点出现挑拱一个中大洋，那么这二者构成了一个什么拗口背平柱，哎，这不是一个拗口平梁柱吗？但是这个拗口平梁柱质量不是很高，为什么？那么第一个，这个拗口这个背梁柱的它的上涨是十个点以上的大洋，然后呢守呢它是守住了这个上伞一位，然后这个呢它的阳的幅度明显小于这个阳，这是个中大阳，这是十个点以上大阳，所以它同样的力度是拉的话，后面没有前面高，就说明前面呢跑压就大一点，阻力就大一点。然后我们再缩头去看，我们再缩头去看它打哪位置啊，它是不是打到了这个阴的十点位置呀？那这不阴的十点位置吗？打到这个阴的十点位置，然后呢它数量比较好，它手跌缩散，再是有势数量，再是缩下来的，而且在缩的过程当中它有上捅的动作。那么我们就看防守的时候，将军柱为什么叫它不可靠呢？因为将军柱它是一个防守的动作，它是架跌而量缩。那么架跌量缩的将军柱我们看什么？第一个看它缩量的时候这个量价的关系，你看这种量价关系呢，这个挑孔是个假阳真阴，这是一个阴，然后呢这两天阴之后呢，这一天出现了一个胆抢，把它全部消化掉了，那主力解放它消化它的目的是什么？它肯定是有想法。那么这就是我们看它量价是防守的时候是不是有防守反击的意图或者防守反击的动作。那么怎么看？就看下跌的量价，那么加呢要看它有没有试探这样一种动作啊。我们讲下跌的时候有几种，一种呢是高开低走，但是量是缩的，这是被动下跌；一种低开低走，那就慌不择路，哎，低高低走的散缩往往调整幅度比较深，因为主力它没有反击的意图；第三种是抵抗性下跌，下跌的时候放枪，就是你打仗的，我们第五双方打仗，你撤退的一方呢，我在撤退的时候我安排部队去阻击你，防止你把我打得溃不成军。所以这样的下跌，抵抗性下跌往往是主力有计划有预谋的假跌啊。一个是看价，第二个看量，量缩的如何，那手跌缩散是缩散因为以下连续缩散下来的，那么量价有假跌的嫌疑，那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就看它踩位啊，看踩到哪里啊。所以防守的时候要看防守的量价，我经常在群里面讲，我们防守的时候看主力是真跌还是假跌，就要看它防守的量价和踩位，这个知识点，这个细致的知识点还清楚，清楚打一个五啊。我在群里反复讲，经常讲啊，那么这是跟师姐长期学习的一种体会。好，那么我们继续看，那么它价这次下来了，但是我们缩头往左一看，它干了哪地方呢？它把这个主峰给跌穿掉。我们很多朋友啊，把它跌穿以后啊，它觉得就有问题了。但是我们要注意一点啊，你这个地方是一个假阴真阳，那么它的实顶，这是它的开盘价，实底呢是它的收盘价。一般我们讲收盘价的话，是阳柱的收盘价是实顶，对吧？那么阴柱的收盘价是实底，这是个假阴真阳，它的收盘价在这里。我们看它后面踩的时候，它是没有破其实底的啊，你看这是实底吗？所以这个状态它有点狡猾啊，有点狡猾，这是实底，而且这是一个放量下跌。我们家主力要启动之前，它往往要踹一脚啊，踹一脚，然后没破这个底。然后我们看这一天，这一天它是一个双阳生阴，同时它是一个正三维吧，对吧？然后这个单枪是不是打到这个 AUV 的上方呢？来，假跌有底，双阳生阴，对吧？我们在这个阳，因为这个地方呢，我们看哈，首先它有塔平衡这条线支撑的。第二个，我们看它的质量，如果质量比较高呢，我们预判它的王牌就能成立；如果质量不高，它不是正三维的，
那么这个呢，我们呢可能就要看到后续的验证。那今天这个倒三正三围，那双阳生阴啊，双阳生亮柱架柱，然后呢它又捅了这个地方，所以这个呢我们也可以打也可以不打，那么我们就顶住它。你顶住它以后，它如果刺了，它能够正三围往上走，那么你早盘就要去买，你不要等它去了，该你的去买，搞清楚了。那买了以后，我们看它打到哪个位置呢？它是不是你打了这个，把这个阴石顶给固掉了？这个阴石顶给固掉了，它捅到了没捅到这个阴石顶？那么通常情况下，这个票在这一天它也是放量比较大一点，那么这个地方呢，它就会干嘛呢？它还会去做消化，所以这个拉了以后，它不会连续上攻，通常情况。捅它以后呢，按照这个走势，它还会做一个消化动作。我们就看到后面的数量情况，你数量，然后看到财位，啊，看这个防守的量价与财位，然后定住。所以这个票正常情况下，它还会去上攻，它的攻防节奏很清晰。大家看没看清楚啊？首先第一步反弹，直接打到整波下跌的三二一位。哎，一位超过了，哎，一位超过哎，一位之后，然后进攻这个阴石顶，回踩其收盘价的实底，实盘尺加阴德阳的实底收盘价，然后再次进攻打了这个阴的实底，然后量开始放大，它常常有个回踩的动作，回踩我们看它回踩的量价与踩位，然后再去学习体会，还清楚了。所以这个票呢，它就基础比较好，而且攻防节奏比较清晰，所以这种票都属于主力有计划有预谋的动作。但是这一天今天这个量呢放的有点张扬，今天这个量我们看它的量比呢是 3.22， 那么我们和大家讲过，我们把量呢分成了倍量啊，我通过这个参加集训班还是集训班，我自己的实践体会，我把量呢分成几个等级。那么老师首先他是分的呢比较粗略一点，那么他是把一到四倍啊，一倍一到四倍是一个正常的量，超过四倍就大于四倍啊，大于四倍这个量，老师称之为是发双量。那么发双量在一到四倍之间呢，我们又把它做了一个细致的划分啊，这是我的一个理解啊，未必对，大家可以参考。第一个一倍左右，就是 0.95 到 1.1 之间，这就是小倍阳，这是最好的，质量最好的，我们把这个叫小倍阳。第二个，那么是 1.5 倍，比如说啊 ,1.5 倍。1.5 倍到3倍左右。一般不到3倍。啊，一般我们 2.5 以上 ,2.5, 2.5 这个区间最好的。啊，或者 2.8, 这个呢它没有确定的。我们就是一个盘面的感觉。这个呢我们称之为长倍阳，就是比较常态的啊，这种倍阳也还可以叫长倍阳，小倍阳，长倍阳。然后呢一般呢三倍到四倍之间，这个呢它既不是发烧，有没有到了发烧的级别，我们把这个叫什么呢，叫张扬的倍量，它比较张扬，就我做了个比喻，叫那个人呢他不是坏，但是那个人比较喜欢显摆，哎，到哪地方去呢？脖子上戴个大金项链，手上戴个金表，啊，盖个包盖到胳肢窝下面，盖个手包，然后走路的肩膀直拐直拐的。那种人家那个是坏人呢？他不是坏人，他就喜欢显摆。那显摆不就比较张扬吗？这个就比较张扬。这样给清楚，这是我的一个体会啊，我把我的体会呢，不藏私，跟大家去分享。我们把这个倍量呢，我们分三个等级。一倍左右小倍阳是最好的，那么
1.5倍到2.8倍，或者到3倍，不超过3倍，这个池景呢，我们称之为常备养，就常态的备养。那么第三个呢，3到4倍这样的一个备养呢，我们称之为张扬的备养。那么4倍以上呢，我们称之为发烧的备养。好，那么这个大家参考，自己在实践当中不断去验证，还清楚的打一个6。这不是分的事，这是我自己实战体会。你必须要实战当中你要去用啊，你不用的话呢，你到时候不好判断，对不对？所以呢，军规讲分的是实战，这没办法，我们为了实战嘛，为了实战，你必须有个标准。那这个东西也是在实践当中总结出来的。那么有没有效果？我觉得呢，我用的呢，我感觉到可以，大家可以参考去体会，好吧？那么。小备养或常备养呢都是比较好的，但是呢这个发烧的备养我们就要注意，还有这个张扬的备养。那讲老师告诉我们叫稳健含蓄之高深，张扬就挨着，对吧？我跟你说一个事啊，因为这是我们家乡的事。我有一个朋友，他跟我不是我们大学都是不是一届的，那时候我们那个当地呢，那时候治安就比较乱，在那个城镇是一个乡镇，治安就比较烂。然后呢，我们当地的一个学校来了几个女老师，然后我那个同学呢就追了一个女老师，追了女老师就出来，那时候环境也比较差嘛，不像现在，还有那公园，他们不就逛街嘛，两个人手牵手在街上逛街，我们那个街上混世的小痞子就觉得比较显摆，就找事以后嘛，这个男的嘛必须要当护花使者呀，就是被这个歹徒捅了几刀，他运气比较大，比较好，没被捅死，就要含蓄之高深，张扬就挨着，所以这没办法。我讲的不恰当的比喻啊，就是讲这么个例子，你这个就是这样一个情况。所以这个羊柱子我们看一下，它的量比，一个是量比，量比是什么意思呢？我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指标的含义，量比是这一天的量。和这五天的均量相比叫和五日均量相比叫量比啊，就是今天这个量的量和这五天的均量1、2、3、4、5这五天的均量相比叫量比。第二个是几倍，几倍是指今天的这个量和昨天这个量柱相比叫几倍。我们看它几倍呢，它是3.51倍，它是不是比较张扬啊？所以今天这个量柱它是一个比较张扬的量柱，那比较张扬的量柱，那常态它会整理的，会消化的啊，会消化。如果我们复计的话，我们今天就可以割破一半留一半，它又冲高再买，那不冲高下来我们也要卖。如果你今天去买的，那么明天你就要注意，它如果低开明天就有上桶的动作，你先出来，它常态会调整几天，你要做个预判。那么你如果你不会做，那请你去看人性嘛，上三月啊，因为它今天是超过14个点的大阳，你不能看一位的7、8个点了，你看上三月铺上三月，你先出来，能站着能守住一部分机会啊，懂了，打个切啊。那么这是我们今天一个朋友啊和我交流的，我觉得他学的挺好的，然后把这个票呢做个案例和大家交流，好吧？这个票藏在后面，他会整理以后啊，我们看他防守的量价和财位。如果防守的量价比较好，财位以后他藏在还有再次进攻的机会，保持跟踪。所以你首先你要有预判，你有了预判以后你才去跟踪，你没有预判你怎么跟踪呢？对不对啊？这个票我们可以看一看，好，然后我们再看。然后这几条呢，是我昨天晚上看公告选出来的。因为你看这个票，昨天晚上发了个公告，它一季度的利润，您现在别看年报了，年报已经都是名牌了啊。它涨也好，跌也好，前面都发了公告了。现在年报出来，只不过对前期公告的一个证明。那么，除非你前面，比如说我上涨了100%，然后年报呢突然增长200%。超预期了，它会大涨，否则不会大涨。哎呀，有的票要打这个年报，它不是大涨了吗？怎么不涨？
你要看到前面的公告，他已经公告过了，已经是明牌了。但是一季度报呢，才开始预报，也在4月30号之前全部要出来。所以这个票是一季度报，它一季度报涨了465%、703%。所以这个呢，它早盘结构大涨。那么这个票呢，为什么选它呢？我就看它，你这两天看到了，然后呢，早盘呢，你如果结个竞价去打它呢，实在是有机会的啊。我们今天成交了多少呢？今天成交这个量是成交了多少呢？成交了，大家看，成交了是1.14亿。你看结构竞价就看到，结构竞价我们早盘看了一下，来，它在这个地方的时候，大家看，早盘我割一单是比较多的，然后快速减少，到这个地方，它几乎没有了，然后逐渐加上去。所以你在这个位置啊，你去挂板价去买。今天你是能成交的，但是我因为它直接是一字板十个点，所以呢我一般我不喜欢做这样的啊，这样的呢就是，它如果没封板，那么你就要吃亏啊，所以这个一字板呢我一般我不去追的。然后缩头一看，它是什么？马上就明成这个多峰，一个峰、两个峰、三个峰。那么这种票呢，它今天封了一次，然后板越来越多，然后呢这种票它估峰的时候，它可能会有吸水的动作，那么吸水能够回风。我们现在我们看到啊，我们最近最高的板是40板，是40板，现在呢是30板，啊，现在是30板，30板是这个三江沟窝，40板是，哎，我记不清了。这一版好像是，我看好是今天是周四吧，周二应该能找到它。好像是，哎，我们可以随机的，这个我们喜欢做强势票的。40版好像是，哦，对，辉瑞科技，不错，辉瑞科技，辉瑞科技最近的40版，但是40版它直接就闷起来了。虽然我们明天假如哈喜欢做强势票的朋友。那么明天有吸水的动作呢，它是应该是有利润的啊，是有机会的。但是呢你一般人不要去做啊，我们特种兵两个大人可以按照这个过风吸水的时候可以去学习你理解啊，学习你理解，因为它这个过多风的动作常态会有吸水啊，好，这个票呢我们就说一下，然后我们再看一下。那么这支票是我选的，我是在3月27号选的。为什么在3月27号选了它呢？因为这个票在这一天它是个板，板了以后，我们看它这个位置，你看到了，这地方是个平台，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区间，这就是一个密集成交区。你看这个地方，这是个平台的下沿吧？它捅到了这个平台的 IEV 吧？是不是 IEV 啊？IEV 啊，然后回踩，它回踩到哪里呢？它回踩的是这个，你看这两个，这两个高量，这个高，这个也是高量，对吧？这个呢，啊不对，这是一个高量，放大看啊，这是一个高量，然后呢，这地方是温和放量的，温和放量的它回踩的位置呢，大家看。我们看这个高量，这个高量的虚底是不是这个柱子的实点呢？所以它没破这个高量，没破这个高量，这个竞价高开的时候打了一个回码，回码之后大家看整体的量，它是价统而量缩，它统的位置统的是哪里呢？我们缩图一看，它统的是，这是一个跳空印，那么这个印被它消化了一下，这是个跳空印的动作，而且也是这个平台的这个上沿的位置。它上沿实际上在哪里啊？我们把线画好，来，上沿实际上就是它的，看，就是它的实体，那这个平台的上沿嘛，对吧？那么我们画它实体的位置，它是不是捅过了这个实体呢？捅过了这个实体，而且这个量呢，全天它也是正三维的，慢悠悠上去的正三维。然后次日，它将近缩背，而且是高量不破，啊，将近缩背高量不破，
那么我们这个呢，我们就定住它什么？定住起始点，对吧？哎，这点它定到两个度点，定住始点，它慢悠悠上去了，慢悠悠上去了，然后封了个板。所以呢，这个呢，我们而且是个数量板，这个它常态呢还有行高，因为你这是个慢悠悠上去的，而且是个数量板。但是你明天就不要追了，因为明天它面临着又面临着新的这个阻力位。那么这个新的阻力位呢，我们就要注意谨慎。那么看它是放量怎么样，如果放量还可以，问候放量它回踩，我们再去看。啊，所以这个票呢，就跟大家讲我们怎么去跟踪这样的票。然后第三个呢，这个票群聚这个票呢，我们可以看一下，为什么呢？因为今天这个预制菜涨停了有四只，大消费，因为大消费大盘不好的，大消费又涨，大消费又涨的话，那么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几只票啊，一只是新无缝，它是在下午，我们看它封盘点啊，下午几点封盘的呢？下午是1:30封盘的，还有呢，人人呢封的是最早啊，人人呢封的是最早，啊，人人呢封的最早，还有一只呢就是它。全聚德为什么喜欢这个全聚德呢？你看这个全聚德，它从底下拉起来以后，它是不是一个飘龙？双龙齐飞，是一个飘龙。然后到下午几点封盘呢？到下午这个阶段，2点左右，它最后封盘。但是呢，它是一个比较好的小背阳。你们看它的量比几倍啊？是个长背阳啊，几倍是2.76倍，跟它比是个2.76倍。啊，但是我们看这个大型试点，所以这个票呢，我们要关注它有没有机会去打回马。这个票是主力控盘是比较好的，就目前这个板啊，当下这个板质量控盘质量是比较好的，就在这个位置没有明显的抛压不大啊。我们讲三线规律告诉我们，首先是卖在买线，你有人卖，它才能形成量。那么一卖的人，它是随着价格的变化。卖的人，他是数量是变化的，那么怎么变化呢？是价在量前。你随着价格的变化，卖的人他就会增加，啊，卖的人就会增加。主力就是通过这个价格的涨跌来制造贪婪和恐惧的欲望。那跌的时候让你制造恐惧，本来我不卖的，扑心了，就是我们训练起来，扑心了，我赶紧卖，那制造了恐惧，对吧？那上涨了。哎，前面有阻力了，冲高回落了，我们要卖。它就通过价格的变化，就是叫价在量前，就是由价格的变化引起成交量的变化。所以呢，现在今天这个板质量和量价都比较好。那么我们要看它明天，如果明天它放量不明显，温和放量，捅到这个事情上，然后我们看它的后续走势。那么这个票再结合板块。那么这个票呢，我们就可以去跟踪。那首先看它明天它的量价是不是符合我们的要求，符合我们的要求就跟踪，不符合就不跟踪。好，清楚了，清楚打个耶。所以我们需要从板当中去选，选了以后呢，再看板后高量。你像我呢，一般很少去追板，啊，我除非是打了高量。现在你像现在龙头没办法做了，那么现在就不做了。那么我们就做回马，做高量不破。那这个板质量还可以，我们看它板后的高量如何。好，那么我们再看，那么，这支票呢，我觉得我们要重视一下，因为这支票是我在这一天介入的。因为这一天呢，为什么会介入它呢？首先，它这一天是个高量，这个高量，这一天涨停是2.39倍，啊，也是近期的一个高量。那么近期这个高量我没看，这种是个大平台啊，对吧？这不是个大平台吗？而且当时华为就是周末的时候嘛，华为盘古概念刚发酵，那我就看它能不能过这条线，如果过这条线就强势，那我就介入，对吧？那它次日跳空直接跳到这条线的上方，那不就干了吗？然后它再上线到哪地方呢？它在这个地方，那这两个线的结合部，这是它的。这个平台的小上瘾，那这地方是个跳空缺口，对吧？那么所以它空间是有的，哎，这个地方你拿了，拿了手以后，那么我们就看，然后看了一下农户榜，农户榜我们看一下啊，
首先他在3月24号的时候他进了多少来，那五百一看机构进了 2.71 亿，卖出是零元，也就是这一天是3月24号。那么这一天的涨停板它是未增量的，涨停板我们再看它农榜呢，在这一天的时候呢，3月27号这一天呢，这当天移动它机构的技术进场，机构买了 1.7 个亿，卖出了就卖出了8万多，那实际上它就进了 1.7 个亿。那么这两天连续资金进场，然后在这一天的时候它是高开低走，它这个跳空高开低走的，然后呢量却是缩的，那正常情况下这两天进去的量在这天它是走标的，它没走，然后次日跳空运它又是缩的，所以这地方是有所增量。那么这几天通常我们要看量怎么看哈，你首先你看主力在这个地方进场，然后这地方又进场，然后你看这两个量这么大，那么这两个它跑不出来啊，对吧，这量比它量大呀，所以我们如果这个票号如果有聊天机器人有 chat gap 的，那么这个有第三步的话，这个票我们要高度重视，那看它能不能踩到这个下沿吗，踩到这个下沿它做个箱体吗，那它通过了这个箱体的是点，哎，通过了这个到这个阴市点的位置，那回踩上线不过回踩下线，不就双线攻防吗，我们讲爱好战法双线攻防，上线不做做下线，那回稳开抢做双线，爱好战法，那么爱好战法，那这个票呢我们要保持重视，一个呢有机构进场，第二个呢它是华为盘股，而且华为盘股现在还没有发布，它前面是消息，如果它这个随着这个华为盘股这个消息的发酵，它后面有后续消息跟踪，那么这个板块能够企稳，这个票它就要注意，看清楚了，这个票我们要保持跟踪，你要从基本面，从这个票它有农户榜出了我们可以看，不是农户榜我们就不看农户榜，有农户榜不是给我们更好的一个帮助吗，看清楚了，清楚打一个二。这是我们是选票，选票以后呢我们去养票，选票以后我们去养票，养票以后呢我们就慢慢跟动，反正是不仅持阳它不动它不踩到位，不仅持阳我们不动心不动心，反正它如果打漏掉了踩比较深了，那我们就要看它做王牌啊，没有量性支撑我们就看它做王牌，是吧，好，然后呢这支票在海光新线，我们昨天和大家讲了，那么这个票呢也有激动，大家看它已经站上了这个水顶了，站上这个水顶以后呢我们看看今天，昨天是这个价格不好，最高的价格呢是77.88，我们看这个盘口不好，它今天把它破掉了，这个魔咒已经把它破掉了，整体是价涨量缩的，对吧，所以这个票呢更强，我们要保持跟踪，要保持跟踪，哎，它现在刚突破，它现在刚进入这个加速的阶段，所以这个票也保持跟踪，但这个票盘子比较大啊，盘子稍微大一点，盘子稍微大一点，但是你看它是1000多个亿，流动市值呢是100多个亿，但是你看现在走的都是大票，都是趋势，都是大票，所以这个票目前的价涨量缩，而且是什么呢，它是一个康桥，那这不是高量大桥吗，这是不是个康量固桥呀，然后呢这个量和它最近的这个量比，它是不是个康高协调啊，那这个票我们是不是要保持重视，是不是要保持跟踪，你要回去跟票，快清楚啊，清楚打一个三，清楚打一个三，你不要去滥养票，你养票你要移动点，那移动点是什么，那么看移动点，第一个它价涨量缩是它移动点，而且这个倍量它是一个健康的倍量，你看这个倍量它，那你看这个地方它是不是，你看它跟左侧比它涨了多少，它的几倍是 1.94 倍，正好是小背阳，这不是个小背阳吗，1.94倍，对吧，是不是个小背阳啊，那小背阳然后后面又是价涨量缩，又在过缝的位置，而且这个缝它是个历史的高量缝，那价涨量缩我们是不是要重视啊，而且从这个上涨来讲，这桩刚刚开始加速，好的呀，大家还理解了，所以我们要把这个细节看清楚，特别是那个顶瑞准吧，
你那个，我们这个学长有时候批评我，批评的我比较激烈。他让我做票不讲，不讲以后吃坏了肚子拉肚子。嗯，你这个讲的我受不了嘿啊！我们这个定瑞准啊，嗯，我记住你了啊，呵呵，开个玩笑啊，没事，嗯，开个玩笑没事啊。嗯，你们让我拉肚子啊？我做了本身肠胃就不好，你要拉肚子我压力大。嗯，啊，本身年纪大了啊。嗯，好，所以这个呢，我们要自己要去跟啊，也会去选，也会去跟。其他两个电子票呢，我们也要跟着。这个票你看，哎，这个票我们在这个位置去讲的。那么这个地方是刹车，这地方是换挡，换挡以后你看，这是混合放量的一个缸量，它捅到了这个 AEV，这不是引擎 AEV 吗？然后仅仅它是速背的，又是上捅速背的。那这个票我们要跟踪它是不是高粱不破，如果高粱不破的话，它后面就是加油。但这个呢，它价格比较高，你看连板呢，这个可能不大。那我们要看有一只票哈，我记不清是什么票了。哎呀，这个，我有很多票我能记得，但是名字啊我想不起来。我看是什么票哈。啊，这个，这个当时也是资金控盘的，大家看，这个当时是这一期我们跟学员讲的啊，当时跟的比较细哈，那么它也是，来一浪下跌反抽，二浪上，中摆进弱，这种两个摆，啊，这就算不是它，我看是谁哈，哦，邦吉啊，邦吉，哦，邦吉，大家看，这个也是我们当时跟踪的，那刹车，来，几步正刹车，这是换挡。换挡以后出现一个吻合的高量，数量上头，直接一个板，板后呢，它又是个板墙，实际上是两个板。那这组成是阳高量啊，这是阳高量不一样，阳高量这状态也是个板墙。虽然我们在这个位置介入的话，它是有两个板的空间，直接上去。所以这个票的目前这个位置啊，和这个地方有异曲同工的地方。大家看，同来异位。那么这个地方呢，我们看。它是回踩的，技术回踩的，还是在技术缩量？因为它今天已经缩到 AEV 以下了，所以这个票又是吻合放量的，这个票一定要重视。还清楚了，清楚打一个四啊，清楚打一个四。这几只票我们都可以去跟踪，放到自选里面啊，放到自选里面啊。那你很多人家不会选票啊，那我就跟你讲选票吧，一重点选票嘛。那么我们到时候盘中都大家都出去去定嘛，好不好？然后这个票呢，也可以跟踪一下，这个时间前期布置作业。那么布置作业以后，它是一直缩量下来的。然后在这个地方，它从来那除了这个地方形成王牌，这个下跌的时候都没有形成王牌啊，都没形成王牌，这地方形成王牌了。大家看，以此柱为基柱形成王牌了。那么形成王牌，新开 A 位，我们喜欢在底部做的，我们就可以顶住这个柱子。以这个柱子形成鹤立王牌更好。那鹤立王牌这段是个大印啊，这是个大印，这个印设计大概四五个点，我们看到 AEV 和实体的共法。那这个印呢，它不是那个，你像它是300的三字大头的，这个印呢，它是掉了四个组件大印，中大印。那么我们就看它的隐形的共法，常态的话要比较强的话，它量不就把它消化掉了。那我们喜欢做底部的，不喜欢做那个突破的，你可以看一看啊，看一看。那么。由于它在下来之后，大家看哈，它是没有量线支撑的，没有量线支撑怎么办？我们就要第一个王牌作为自平衡，我们在二级王牌出现阳盖阴的时候去把握，这个道理他懂，就是它下跌的时候它没有量线支撑，没有量线支撑，我们要做双平衡呢，那怎么形成双平衡呢？你形成一个王牌，你这个王牌不就是一个支撑作用了吗？在第二个王牌的时候，三五八线这个地方我们去买，那不就形成了个双平衡吗？他懂这个意思，这个意思他懂，懂得打一个五，就是你破线了，没有量线支撑，一级王牌不要去干。我们看到一级王牌已经形成了线，二级王牌再进的时候出现阳盖阴再去把握，那么它就形成了个双平衡嘛，对吧？那么这个大家跟大家去参考。好啊，今天就跟大家讲这么多，因为今天我大盘就没有详细讲，因为大盘没有什么讲的，
啊，板块这里也没什么讲的，还不如跟大家讲讲票，聊聊票好不好？大家觉得怎么样啊？啊，反正我们因为还没正式开板嘛，我也只是十几的一个班长管理，那么就把这个学习体会跟大家去交流呗，好，供大家去参考。好，谢谢大家，我们今天就交流到这里，好不好？好，谢谢大家啊，我们就交流到这里啊，好，哎，好，丁瑞准，你休息就好啊，好好好，哎，再见，再见，再见。